你可能想不到，在这个号称最强复苏年的2025年，中国的财政赤字竟然炸出了5.25万亿元的历史新高。什么概念？这相当于每个中国人被财政负债约3700元，不管你是刚出生的婴儿，还是已经退休的老人。这个数字比去年同期整整多了45%，堪称历史上最猛烈的一次财政放血。但更让人毛骨悚然的是，钱烧了这么多，经济却没好转，反而更冷了。彭博社根据中国财政部2025年7月25日公布的最新数据指出，今年上半年中国政府财政支出高达18.8万亿元人民币，比去年多了9%。表面上看是拉动投资稳增长，但实际上，一般公共预算支出14.1万亿，同比上涨3.4%。政府性基金预算支出4.6万亿，暴涨30%。这个政府性基金预算是干嘛的？主要用于基础设施投资，比如修地铁、建高铁、盖公园、铺马路。也就是说，中国政府又开始大搞基建刺激，用看得见的建设掩盖看不见的萎缩。与此同时，中国财政总收入却是负增长，总计只有13.5万亿人民币，同比下滑0.6%。税收收入下滑1.2%，土地出让收入暴跌6.5%。房地产这只现金奶牛已经快被挤干了。中国过去20年最仰赖的财政支柱正在轰然倒塌。2023年，中国全年卖地收入还有6.7万亿，现在已经连续第6个季度负增长。地方政府手上没有奶牛了，只能拆东墙补西墙，借债过日子。而债从哪儿来？从你我未来的养老金、社保、医保预算里来。在收入撑不住支出的当下，中国政府寄希望于出海，通过出口来解决产能过剩问题，带动企业恢复活力，工人重新就业。但现实给了他狠狠一巴掌。2025年上半年，中国的出口不仅没拉动经济，还被反噬了一口。美国对中国商品平均关税比去年高出30%。欧盟加征中国光伏、电动车反补贴税。墨西哥和东南亚国家也开始国产替代，不再照单全收中国制造。结果是出口企业库存堆积如山，价格战打到血流成河，换回来的只是利润率几乎为0的惨淡订单。香港大学教授邓希伟直言，现在的中国企业基本只有2个选择，要么出海，要么出局。可是出海哪有那么简单？中国过去那一套以量取胜、价格低到离谱的做法，放在东南亚或拉美，早已遭到当地政府和企业的抵制。在出口被围剿的背景下，中国官方媒体又开始炒作出口转内销。这个概念在川普政府掀起贸易战时就提过，现在又拿出来复读，真的能奏效吗？有权威媒体曾分析内需市场如何接盘几千亿美元的出口，前提是消费能力增长。但现实是，中国居民的消费能力连年下降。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2025年1季度全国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增长仅为2.6%，是过去10年来除疫情外最低的季度增长。居民中长期贷款、购房贷款比去年同期少了1.3万亿，说明大家根本没信心借钱消费。全国多地居民储蓄再创新高，但消费支出反而大幅下降，存款是自救成主流。人们早已看穿了这个逻辑的死循环，内需疲软，依赖出口，外部冲击，加剧内卷，这是一个死循环。也就是说，无论是出海还是转内销，中国企业都正在进入一个前后接敌、上下封死的生存炼狱。你以为5.25万亿元财政赤字只是短期刺激？错了，它已经变成了一个吞噬未来的深渊。从中央到地方，从基建到民生，
从财政到金融，中国的每一个系统都在透支未来。财政支出扩大最疯狂的不是中央，而是地方政府。以贵州为例，这个穷省之王2024年底的债务就已经逼近2万亿元。而今年上半年，贵阳、贵安新区财政再度拉警报。第一财经报道，政府负债已超出自身财政能力数倍，一些基础设施项目被迫停工。辽宁营口曾经的工业强市，如今城投公司拖欠数十家承包商工程款，地方 GDP 只剩数字在跳动，真实经济已经停摆。江苏盐城、河北廊坊、上海青浦、深圳龙岗，一个个看起来有钱的地方，财政早已被房地产崩盘拖进沼泽。全国城投平台负债超过75万亿元人民币，其中高风险平台就有近4000家。你知道城投是干什么的吗？就是借钱搞基建的机器。这些平台发债借钱，然后把钱投到收益不确定甚至永远回不了本的项目上，比如空置的产业园区、闲置的人工湖、新建但没人用的公路，甚至造成项目。结果呢？基建建完了没人用，债务却一天天滚雪球般增长。据中诚信国际2025年5月报告估算，仅2025年就有高达3.5万亿元的地方债需要借新还旧。债务暴雷只是时间问题。财政缺口如此之大，最先被削减的往往是你看不到但对你未来至关重要的社保类支出。2024年底，中国全国基本养老保险基金结余为4.6万亿元人民币，而到2025年上半年，这个数字已经降到4.1万亿元。什么意思？光上半年就支出了近5000亿元。全国养老金入不敷出省份达到了18个，黑龙江、辽宁、吉林等老龄化严重的省份养老金已经靠财政转移支付输血维持。而财政如果再撑不住呢？接下来就是延迟退休、压缩养老金增幅、个人账户缩水，甚至年轻人未来可能拿不到养老金，老年人会先被饿死在补助线上。我们现在正在亲眼见证从全民社保走向全民自救的倒退过程。政府为什么非要拼命搞基建？因为它看上去有 GDP， 能让数字好看，也能创造就业，让人不至于闹事，还能让地方财政提前拿到拨款，填一填缺口。但问题是，现在的基建已经无法带动实体经济了。你可以去上海奉贤看看，新建的高铁站空无一人，旁边楼盘白天黑夜都不亮灯。你也可以去贵州、云南看，一些县城的4车道高架桥修到了山上，通向的是荒地。国家发改委2025年上半年数据显示，中国新建项目的单位投资产出比 ICOR 已经升至历史高位，达到 9.3， 即投入9块钱只产出1块钱效益。多地基建项目运营亏损严重，2025年一季度全国收费公路亏损达2700亿元人民币。我们烧了那么多钱，建了那么多桥，修了那么多高铁，最后换来的是债务更重，回报更低，增长更虚。财政赤字不只是数字游戏，它正在一点点腐蚀整个金融系统。国有银行被迫购买地方债，形成隐性不良资产。城投平台违约潮涌，已有28家大型平台出现债务展期。城商行、农信社暴雷案例激增。2025年上半年，已有7家地方性银行被并购或接管。债市信心急剧下滑，海外资金连续8个月净流出中国债券市场，总额达 1.6 万亿元人民币。这一切的背后是财政缺钱、债务增加、金融背锅的恶性传导链。如果说2008年是美国金融危机，2025年就很可能是中国的财政金融复合型危机元年。今天的中国不是没印钱，而是没信心；不是没人工作，而是工作不挣钱；
不是没有政策，而是政策早已失效。财政缺口是最真实的 X 光片，它揭示了这个国家从外贸到内需，从房地产到地方债，从基建到养老金，每一块骨头都在断裂。而这一切不再只是数据，更是无数普通人生活的碎片。投资600万造的厂房，如今空无一人；存了几十年养老钱，如今却被通知先领70%。年轻人一边为新质生产力996，一边吃着5块钱的盒饭，连买书的钱都要分期。中国不是一夜之间崩塌的，而是在无数次再烧一点、再欠一点、再忍一下的妥协中，慢慢走到了今天。这场危机不在新闻里，而在中国每个人的生活里。